各位弟兄姐妹平安。在哥林多后书五章十七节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感谢神，因着耶稣基督的爱，我们都重生了。让我们透过敬拜来向神献上感谢。我来到主座前，生命交由你掌权，你心意将我彰显，我愿成为你荣耀的殿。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，因主的爱得以重生。现在活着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是全新的人，是全新的人。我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因你为我设计，因你为我设计。我来到主座前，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因你为我设计，因你为我设计。旧事已过，旧事已过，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，全是新的。哦哦，旧事已过，旧事新的，全是新的。旧事已过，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，全是新的。旧事已过，旧事已过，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，是新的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是全新的人，他是全新的人。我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因你为我设计，因你为我设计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是全新的人，他是全新的人。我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为我设计，因你为
舍己。哈利路亚，是的，主，我们赞美你。主，我们要再一次说，你在我们的生命有完全的主权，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活着。主，我们要应着你的话说，宣告说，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了。旧事已过，全是新的。在耶稣基督里，我们都是新造的人。主，我们不再被过去的失败跟恐惧所辖制，因为我们在基督里已经一切都更新了。因为你是做新事的神，主，你到如今仍然在工作，仍然在做那些奇妙的事情，让世人都赞叹你是如此奇妙的一位神。谢谢神，主，帮助我们不要再活在过去，乃是常常的来宣告，我在耶稣基督里已经是全新的了。我不再被过去的罪恶所辖制，不再被我过去的错误所捆绑，我在神的里面得着完全的医治、恢复以及赦免。谢谢神，你奇妙的恩典天天的充满我们。谢谢主，这样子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你加入祷告大军的行列，我们一起再来祷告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一种感觉，这个世界的变化是非常的快速，科技的发展日新月异。最近有一个很红的软体叫做 ChatGPT， 已经让我们看到 AI 它的能力比以前更强了。有人就在担心 AI 会不会取代人的工作呢？好多的讨论就出来了。那我们基督徒，我们教会应该怎么样面对这种变化呢？我不知道你会不会觉得神是做新事的神。如果这一个世界都在更新变化，那么教会要不要有更新呢？教会应不应该有变化呢？是不是应该跟着这位做新事的神，我们再创新局呢？我们是不是应该真的要接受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？我们是不是应该预备自己成为一个新的皮带，以至于新酒、新油、新恩膏可以浇灌下来，我们可以跟随神走一条全新的路呢？今天早上我们为我们的态度来祷告。如果我们真的要看见神在我们中间更新变化、再创新局，那有三个态度是我们要预备的。在罗马书第十二章的第一节里头就是说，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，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。我们第一个态度叫做分别为圣，献给神，表示我们愿意把自己完全献给神，而这心意是神所喜悦的。什么叫活祭？活祭是我是活的没错，但是我也是死的。怎么说呢？我可以活着，我可以行动，我可以做事，没有问题，但是我没有自己的意思。我要用神的意思代替我的意思，神的计划代替我的计划，神的旨意代替我的旨意，才有可能更新变化，再创新局。因为每一个人都有盲点，你知道，有的人会很享受过去的成功，然后一直复制，一直复制到失败为止。有的人会很在意过去的失败，可是就在失败的里头出不来了。这样的人，这样的态度，完全没有办法被神更新，也没有办法变化，更不要讲再创新局。所以唯有把过去的成功失败都丢掉，要告诉自己，过去的已经过去了，神接下来要带我们走一条全新的路，而这一条新路只有神知道，只有神的智慧，只有神的旨意，只有神的策略，我们才有办法体会。这就是信心的路啊！很多时候在我们生命中发生了改变，我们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牧师曾经在工作里头遭遇到被开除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后来才知道神要我去读神学院。我曾经在教会服事的当中也面临必须离开，
我原本不知道为什么，后来我才知道神要给我一块新的土壤，他要做新事。啊，我就觉得啊，神你真是太伟大了，因为我们的神是可以更新变化再创新局的神。第二个原则也在罗马书第十二章的第二节，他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查验何为神的善良成全可喜悦的旨意。第二个态度是什么呢？就是不要效法这个世界。哇，这个世俗的价值观有太多太多东西，每天你看到新闻，你看到会满足各样的情欲，就是要显示自己的伟大不凡，自己被凸显出来那种伟大。可是我们是蒙神恩典的人，我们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所以我们要将心智改换一新，不要让世俗牵着我们走。哎，你知道教会现在在面临一个危机，神学的危机，也是牧会的危机。到底我们要不要进入元宇宙？到底我们要不要进入 AI？ 我们应该用什么态度进入？我们应该用什么态度接受它，才不会被它牵着走啊？神学要怎么去定义？如果将来真的有一个机器人，它有智慧，它有情感，它有意志，它是人吗？不知道，这都是现在正在发生的事。我们要怎么办？除非我们真的是不去效法，不要效法世界的价值观，要回到天国的价值观。我们要问神，神你告诉我们，我们应该怎么样面对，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做。第三个还是在第二节里头告诉我们，要查验，要查验神的旨意，所有发生的事要拿来查验，新闻所看到的要拿来查验，到底这是不是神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。我想不会改变的就是每天的读经祷告，每天默想神的话，领受神的启示，在神的灵来充满我们，在这个神的话的里面，神的灵就不断来充满我们，好让我们在每一天这种忙碌的生活，快速变化的生活当中，我们可以明白他的心意，而且能够顺服。如果你问牧师，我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，但是我知道以后会有元宇宙宣教士，我相信一定会有人来面对 AI 这个问题。神也正在装备，正在呼召一些专业的基督徒，他们在面对，在回应这些事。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们只需要好好的亲近神，不要有自己的想法，听神的声音，神叫我们做的我们才做，神叫我们接受的我们才接受，让神成为我们的保护，让神的心意成为一个过滤的网子。不是所有的新闻我们要照单全收，不是所有的价值观我们都要迎合。你知道有些价值观看似光明，但实则黑暗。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生活在一个非常混乱的世界，我们生活在一个骄傲空虚充满了仁义的世界，我们怎么样保守我们自己分别为圣？我们怎么样保守我们自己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？我们怎么样让我们可以把每一件事带来查验神的旨意？我相信不管这个世界到底会怎么变化，至终得胜的只有主，至终能够跟主一同站立的只有明白他的心意，而且能够顺服他的子民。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求神帮助华人教会，让我们预备好自己去经历神是做新事的神。我们将自己献上当作活祭，要过一个分别为圣尊主为大的生活。我们没有自己，只有耶稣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谢谢你，我们赞美你。
主啊，我们就是要来分别为圣，我们就是要来尊你为大，我们没有自己的旨意，没有自己的计划。主啊，你的计划就是我的计划，你的梦想就是我的梦想，我要单单的来跟随你，单单的来跟随你，我把自己献上当作活祭。主啊，使用我做新事，更新我成为新的人。主啊，我们建立保守自己成为圣洁的器皿，可以主来使用。圣洁神，我们赞美你。亲爱的父神，我们赞美你，因为你是到如今仍然在做新事的神。主啊，真的恳求你来祝福华人教会，能够常常的经历到你奇妙的作为，能够见证你是位活着的神，在凡事上能够存着敬畏你的心，尊主的名为圣。感谢神，你应许要与教会同在，愿主来祝福每个你的儿女们都能够立定心志，将自己完全的来献给你。求神也来帮助我们胜过一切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、今生的骄傲，在这世上种种的诱惑，竭力的保守自己成为圣洁的器皿，被主你来使用。主啊，我们要说，愿你的心意成为我们的心意，愿你的计划成为我们的计划，你的道路也要成为我们当走的道路。谢谢神。主啊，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华人教会真实的经历你是做新事的神。主啊，让我们在这个变化多端、资讯快速更新的世代当中，主啊，我们能够不断不断的被更新，不断不断的在圣灵里面更新，并且心意更新而变化。主啊，主啊，不仅如此，我们要每天真实的与主来亲近。主啊，让我们将自己献上，当作活祭，过圣洁无瑕疵的生活。主啊，主啊，让我们奉神你的旨意为最高的准则，过着尊主为大的生活。主啊，求你也帮助我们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求神也帮助华人教会来经历神是做新事的神，我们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不要羡慕这个世上有的，更多体贴神的心意，与主对齐，让神来动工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。神的神啊，我们来仰望你的帮助，华人教会更多经历神为做新事的神，不要做新事的神，主啊，谢谢你创更新我们，让教会再创新局。主，谢谢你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相信主你的心意是要我们活出你的样式，使众人看见我们的好行为，就将荣耀能够归给主。主啊，我们早晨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要与你来面对面，与你的生命来对齐。主啊，求你在我们每次读经的时候启示我们，使我们查验何为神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。主啊，我们愿意放下我们自己，求主你亲自来工作，你必亲自成就你所要成就的，求你指引我们当行的路。主啊，我们要更多的追求你，唯有这样我们才能明白你的心意是什么。求你在我们每次的祷告中就向我们来说话。是，哈利路亚。亲爱神，求你来帮助我们的眼光不要停留在过去。主啊，我们不以过去为满足，主啊，我们不依赖过去的经验，主啊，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开路者，我们的神是那一位做新事的神。主啊，求你更多来开我们的眼，开我们的耳，也来开我们的心。主啊，让我们待在你面前的时候，主啊，你就将那更多更难的事情指引给我们。主啊，也让我们学习来经历你更多新鲜的恩膏，让我们靠着信心来经历你的大能，让我们不要凭着我们自己，主啊，因为我们不是依靠势力，不是依靠才能，我们单单就是要来依靠圣灵。主啊，也让我们有智慧，能够分别不同这世代的样式，让华人教会能够更贴近神的心意。主啊，让我们在各样的祷告当中看见，也坚固我们的命定，为这世代，为神来站住，来为你差遣。祷告奉靠耶稣得胜的名求，阿们。我们也求神帮助华人教会经历神是做新事的神，我们查验神的旨意，更深的亲近神，专心的省察，唯有出于神的，我们才竭力去做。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。是的，亲爱的主，我们要来追求，主啊，我们要来省察，省察你的旨意，查验你的旨意，我们要更深的来亲近你，主啊，在所有的事情、所有的资讯当中，我们要听你的声音，唯有出于你的，我们才要去做。主啊，我们求你带领我们，让我们能够更新变化，让我们能够再创新局。主啊，谢谢你，赞美你。Thank you.
你们为我们所有出于神的愿意为你竭力来做去做，求主来亲自恩膏我们。是的，亲爱的父神，我们仰望你的帮助。神啊，因为我们很常会以自我为中心来思考事情，来做出决定，忘记要先来寻求你的旨意。求主赦免，帮助我们能够建立起一个习惯，就是凡事都先来到你的面前寻求你的旨意，不要自己亲自的妄动。主啊，让我们每一天都降服在你的旨意的引导下面，走在你的心意里面。也恳求主圣灵天天的来充满我们，当我们读经祷告，当我们敬拜的时候，求圣灵来启示我们神的心意是什么，让我们是与神的心意对齐的，而且让我们有一颗谦卑的心，愿意全然顺服神，做神要我们做的，走神要我们走的道路。求主来帮助我们，谢谢神。哦，主啊，主啊，指教我们华人教会查验何为主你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。主啊，主啊，求你使我们更多敏锐于圣灵的带领，更深的明白你对教会的旨意。主啊，我们愿意更多的来亲近你，透过读经，透过祷告，透过敬拜来亲近你。主啊，更多的分辨从主而来的声音，以至于不会错失上帝你对我们说话的机会。主啊，主啊，我们也愿意说，出于神的我们都愿意做，出于神的我们都顺服，不是出于神的请叫我们远离。愿神你更多的保守我们，叫我们知道怎么样去分辨是神的声音还是不是神的声音。主啊，主啊，愿我们更多的走在你的心意里面，将祷告乃是奉靠耶稣基督宝贵得胜的圣名。阿们。神啊，求你来帮助华人教会，提升华人教会，我们可以更新变化，再创新局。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祷告，阿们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是全新的人，他是全新的人。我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因你为我设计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是全新的人，他是全新的人。我生命全属于你，我生命全属于你，因你为我设计。我生